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023年5月6号，欢迎大家和老杨一起学养生啊。今天我花了一个小时时间，把这个左侧的脚腕2掌、膝盖2掌和腘窝1掌5掌打了。那么有什么体会呢？跟大家分享一下。第一个就是现在看来啊，这个每天打1个小时，像我们这60多岁往上跑的人啊，感觉还是比较合适的。如果一天要打2个小时，2个手啊会很酸痛，这是第一个体会。那么这么一来呢，就说明什么？说明我们这个公共部分一共需要24掌，需要6个小时。那么也就是说，打一遍公共部分要6天时间比较合适。我原来讲2天，后来把它调整变成3天，现在看来，变成6天时间比较合适。那也就是说，打一次这个公共部分需要6天，我们才能觉得不是很累啊。这样子6天时间把一个全身的公共部分全部打掉，我们能观察到自己身体湿气怎么样，这个垃圾怎么样啊，这个病毒啊等等这些问题在我的身上表现怎么样，通过这个公共部分的拍打，基本上大致的已经了解出来了。这是第一个体会啊。第二个就是在这个拍打的过程中，用手去拍和用工具拍有什么不一样？这个手拍啊，其实在拍的时候它是产生一种气场的，也就是它是得气的。你拍你就知道这个手掌是发热的，有一种体内产生的气去拍这个掌，拍这个位置啊去拍它。那么这个掌这个位置呢，就接受到你这个掌的热气，因此呢，能用手打的地方，尽量用手打，不用工具打啊。工具呢，它因为它没有气啊，它仅仅是外力去拍打，所以它跟手掌打是有差别的。但是呢，有2种情况，我们还是要借助于工具打。第一个是打不到的地方，比方说背部打不到的地方，我们要借助于工具去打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全部用手打的话会很累，有了工具来去打的话，相对来讲它就会等于多了一个力背嘛，它打起来就轻巧了。所以呢，就是可能在这个体验营里面，他们一天要打4、5个小时，可能工具就要用上了。那集体在一起打了4、5个小时，哇，感觉到好有气场，那可以用工具去换。所以呢，我就把这个工具和人手打的区别跟大家说一下子，大家就明白了。所以不要以为工具就是好东西，不一定啊。第三个呢，就是我这个今天打1个小时的体会。如果1个小时连续打的话，你打到最后一个都会力气感觉到不足。我今天呢打了连打2个，然后呢再休息一下子，休息3、4个小时，到外面去转一转，回来再打，那要好得多啊。这是这个拍打这个过程，跟大家沟通一下。那么今天我这个拍打了5个掌位，因为膝盖2掌是同时打的。这5个掌位呢，除了腘窝有3个黑点啊之外啊，所有的掌位都没有任何的反应，说明我这个除了昨天这个上肢啊感觉到气脉很通之外呢，这个下肢这个地方腘窝这里有3点，有一点就说明有一点点垃圾，其他的状况还是很不错的。这说明我们这个老杨的11个月的站桩打坐，这个效果还是相当令人满意的。我这2天也在翻过去的历史，从去年6月1号开始，但是6月1号到8月1号这个时间呢，我这2个月是在 YouTube 上发布的。所以呢，一起拍打那个非常凄惨的状态啊，就是你不堪入耳、不堪入眼的这种，那个皮肤上面又青又紫的那个状态啊，在 YouTube 上有，在8月份以后到抖音和快手这里面呢，我就没有发了。我仔细又回看了一下子，没有发。所以呢，我这2天还要想办法怎么把这个 YouTube 上面的这个发的这个视频啊，再把它抽回来给大家看一看。但是我现在一时半刻还不太没这方面的技巧啊。
这个我还得想想办法怎么把它抽回来。这个今天这个话题就说到这，反正总而言之，往后再去打我自己都没有什么太大的兴趣了。为什么？已经说明我这个站桩打坐相当有效果。你看这打了3天了，今天第3天，我是基本上都没有青紫啊，青紫青色什么一片一片大面积的青紫我都没有了。我看到这个咱们那个我北京那个这个体验营的那些网友们，他们晒出来的这个拍打参加拍打，那个就跟我去年7月份打的一样的，那是青一片紫一块，而且是一圈一片的黑点点的啊。在这个前面我也发过一些视频给大家看看，什么得了这个怎么调理肝脾，怎么调理肝胆，怎么调理这个肺经，也晒了一些他们那个视频，能看得到，那全都是青乌的啊。而我打到第3天了，你看就3个点在我的腘窝那里，3个细，那个直径大概多少？大概直径在2个毫米，就这么3个点啊。所以呢，我希望网友们能够和老杨一起把站桩打坐，当然还有拉筋啊。撞墙、推轮做起来啊，非常愉快。OK。